你说钓鱼就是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这地方。这个地方钓鱼要收1000块钱啊！哪里收到1000喽？几十块钱。几十块钱，你不相信？我以前来钓过啊，真的要这么贵啊？哪里有这恁个贵哦？哎，你不信我们去问老板。哎，可以。你还指点好久到了？快了，要快了。哎，还要快了。哎，我吓我一跳，我以为要干啥哟，是吧？哎，老板，你现在这里钓鱼怎么收费啊？哎。你又来了嗦，好久都没来了。哎，都差不多1年了。你现在钓鱼怎么收费嘛？现在钓鱼还是1000块钱半天噻。1000啊？哦，你看嘛，我说了1000嘛，你不相信？说几十的嘛？几十，我们几十块钱一斤，30块钱一斤。那划不来，那是要今天钓金属。钓金属啊？今天钓金属。你钓金属也可以。那算了，哪个钓金属嘛？我们也不钓金属的人。你看现在这个冬天了，我们上次是夏天啊，不一样，你肯定这个。价钱要减一些，这个冬天是不大好钓，但是至少要600，钓半天4个小时，610个小时啊？哎，冬天减半嘛，500嘛，至少是哈。哎，那不行，那600，至少600。那你打过鱼没有啊？没打过鱼，没有哈。哎，那行吧，那么我钓一下，要不要投300呀？那不得行，我不行。你不投啊？那算了嘛。你看我们就钓嘛。哎，来了呀！那你今天来的有点晚了。不好意思，上午求水时间耽误了。哎，你好，我是摄影师。你好。哎，需要我做点什么吗？就看站到镜头面前，监督他钓鱼。我都没说，你说比哪个都快，对不对？好嘛，行吧，那我们开始钓。刚刚也开始。今天我们目标是钓这种翘嘴啊，个体还是比较大。拿回去。今天这个天有点冷啊，水比1:2啊。好香啊，这个。香啊。非常香。要吃吗？这个喂鱼了。2号来个半盖就行了，4号也只加2盖就行了。这个是诱鱼用的，知道吧？这个是果味的，就是闻的有点像那种。就喜欢麻辣口，喜欢甜的都有。哎，你闻一下嘛。哇，很香的那种，是不是？哎，就是这种味道。今天我们鱼竿直径用到8米啊，主线用到2.0，子线先用个1.2啊。不管这个6、7斤的翘嘴还是3、5斤的翘嘴都没问题啊。浮漂之前2.5克用小一点，因为这个冬天吃口比较轻，直接双饵搂它，翻身就抽。来了，小宝贝儿，哎，看，可以哦，哎，是不是啊？这个一条都要值100多。哇，可以稳一点。我靠！我靠，恁个大！你看，我操！见过没有这么大的鱼，2个都拿着手机录，感觉像。啊，带他们钓鱼感觉像没见过世面的感觉，是不是没见过世面？哇！好了吧，拍好没有？哇，你那个拍出来感觉像20、30斤的感觉。好大呀哈的小嘴，小嘴，好大。这个鱼大哦，4斤，3、4、120。你看，就是按照他那个价格，30块钱一斤，就是不说4斤嘛，3斤嘛，3斤多一点嘛，100嘛，就是100。钓个7、8条那就赚，稳赚，是不是？按照那个价格的话啊，这个人你都钓得到啊？我1个小时过后才钓到啊！你想一下嘛，哪里那个好钓哦？现在开始打浮了啊！现在这出太阳了，教了一招，钓这么浅，钓快一点，把鱼钓到水面上来。走你！哎呀，小宝贝儿，哎呀！我说啊，这个大浮，过来快！我鱼的力气好大，换成1.5的直线，给你个机会抄鱼啊！好的，抄对，哎，你看，这条鱼至少50，只要是这个鱼打浮打起来了，今天就稳当哦。来呀！
小宝贝儿又来，这个就是大福，看到没有？哼，哇，好大呀！哦，哇，来，小宝贝儿，这个就是弄它大福的效果。好，钓得好浅啊，越钓越浅。对，好大呀！搬得最凶的一好个。舒服啊！这个跟你啊，这个跟你一样，看到没有？要不就走了哈。要得要得。啊，偷偷把你鱼来卖掉给我们。哎呀，买啥子买嘛？来都来的，哎呀，都是一起的，我送你一条嘛，行吧？那样的，那不好意思哦。没有啊，你看我说的，今天你投资那不是还要，那鱼就多了，你吃得完的鱼。那要不这样，完了你等我完了，我们也钓不了多久了，完了之后多带2条走嘛，跟妹妹2个一起多带2条走可以噻。啊，太大方了吗？哎，小问题，不好意思哦。那就钓完了噻。哎，看到没有？入水去接，来小宝贝儿，这个就是大接口。我的乖乖，我的乖乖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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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捞窝子，别捞窝子，等一下等一下，我把它拉过来了啊。这条鱼又是差不多100， 60条的。来吧，快来快来快来，来，晓得，我来了。老板都看着了，给你去吧。有没有感觉？往这边退，往这边退，对，杆举高一点，可以。对学你一下。对对对，杆举高。小宝贝儿。哎，可以，杆举高一点，杆举高一点，对对对，往这边，对对对，那是，今天还是他带来的客人，他把我们带到你这里来钓的。老板不高兴，老板不笑了。老板不高兴。来吧，小宝贝儿，好，你学的真快，钓鱼没有学会，这句话你学会了。来，小宝贝儿，你看我，直接接的好高，看到没有？还钓不钓？来来来，今天你的把老板盘了，来吧，接住。来了。哎，来下脚了，帮你喝。这个配合已经很顺利的感觉了。没想到能学那么多刺标。哎呀，这个好快哟！这个钓鱼上瘾哈，上瘾了呀！下次我要你，下次我当你的鱼导，行吧？双倍给我，让你看我能钓出来多少，当投资了。啊！你看这个钓着一会儿出太阳，一会儿不出太阳，幸好出了一会儿太阳啊，这个鱼被大浮起来了，不然今天真的要亏了。你看见没有？这个打连杆好舒服吗？我这个大，哇！来来来来，哦，又来了。这个大，哇，这个大，微的啊，这个大哟，这条100多。好的，你太厉害。对对对，这个已经变成了一条流水线了。对，你往后退就行了。对，哇，这个大，我的乖乖，小心点。哎呀，这条大啊！算了，我们要不不钓了吧，行不行？要不不钓了吧？不钓了吧？啊，你这个都，老板我都已经上瘾了耶。啊，那再钓一条吧。哎，老板，老板的眼神能刀人了。那你说钓不钓？反正还有1个多小时。哎呀，不钓，我们不钓了啊。下次过瘾哈。哎，要得下次了。老板过来，你看我们还是可以噻哈。我看你在那里守着我钓了，我们也不好意思了。这个鱼前面钓着，来前面钓着，你们2个都没有信心是不是？钓了1个小时，1个多小时钓1、2条。现在这个鱼只要一被打起来，你看没好狂，凶得很。我帮你，哎呦，好来凶！ 1、2、3，哇，还有大鱼，看这个敲手很贵的啊，这么大一条的，全是3、4斤一条的，拿2条够不？你们家几个人？你是单身还是什么？单的那就来1个。亮亮，你们家几个？我们3个。3个拿2条嘛。那我耍10个朋友是不是可以拿10条哦？那没有那么凶嘛，那个10条都不够。啊，你们加个联系方式嘛。那行了，可以。加我的给2条。啥子给2条啊？那是我钓的，给你1、2条，你这个话说。我的妈，我晓得嘛。哎，不用加，我给你2条。哎呀，算了，不用给人加。哎呀，哪个说的哟？好，来。谢谢吴牙哥，谢谢。老板，我今天这个鱼就不回给你了吧？我也带回去吃。你看他们2个，1人2条。哎呦，这太高兴了！行了嘛。
对吧？够了吗？够了，行了，啊，行了，再多都有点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，太来嘛，都意思你们这些算了，太不好意思了。来行，那位投资人赢到了，我结果没投资。赢到了。好，老板，那今天就不好意思啊，以后我也没剩两条，我要带回去吃哈，就不回给你了。哦，下会儿又来。下会儿又来啊！今天我还是只钓了2个小时40分钟左右哈。你看我这个鱼钓的那么快了，我后面也是没钓了，我怕以后也钓不了了啊。兄弟们，没有关注的朋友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